两个。你是特地从孟加拉到对，印度机到印度，基本上机场是关闭的。机场是关闭的，对对，所以你们飞回台湾的时候，那机场上只有你们这一批旅客。特别申请的。哼哼，我们工作的地区是在印度的东边，嗯，很村落的地方，所以那边的人是没有戴口罩。买得到口罩吗？买得到，买得到，但是当地人不会戴。当地人第一他们没有钱买，第二他们也没有防疫的观念，所以基本上不会。您是几月到印度的？我们是从孟加拉，孟加拉到印度的，所以你是知道我班机的时候特地到印度搭。 4月份就开始运作了啊，那边有空场，对，目前是到5月15号，5月15号，基本上他早上会让你客人买食物，那下午完全都关掉。那当地物价有变高吗？有比较高。